石头，我要。你跟大家说你几岁？我3岁。有没有每天有没有背诗？我每天上课。然后你有没有会好多诗？会，我会。我们今天背几首诗？10首。一次背好不好？好 ，OK。那我现在开始喽。好，先从这里开始。好，开始。塞下曲，月黑雁飞高，残雨月见桃。雨下此寄酒，大雪马孤岛。好的，开始独断。一山为一阁，一壶佳酒，便是清。那是渡边高中，配剑出雨扫翼。好，下江宁朝池，白玉彩云间，佳女一玉皇，两岸猿声啼不住，西中广问酒家。三冠雀笼白日，一身之黄河入寒流，一酒千里目，共赏一残阳。好，春。春眠不觉晓，处处闻啼鸟。夜来风，雨歇，飞入知更鸟。OK， 今夜是床前。一月光，疑是地下霜。不忘明月，低头思故乡。OK， 悯农锄禾。锄禾日当午，汗滴禾下土。谁知盘中餐，粒粒皆辛苦。好，三字经人之初。人之初，性本善，习相近，习相远。不教，是乃迁。教之道，贵以专。飘飘飘飘，沙唧唧，啦啦啦啦，牛屁股。好，作者七步诗煮豆。挖肚脐，豆在中次北头跟三三边和台底。好，第十首红豆。生南国，春来发鸡，北京春。好，十一小松。会有几？从十二首山中与幽人对酌，两人对酌，山花开，一杯一杯复一杯，我醉欲眠七首。一交友一抱迟来。好，第十四首大林是桃花，人间是月。发飞至三就三是桃花，散开长恨一归无觅处，不知展露时都来。好，逢头句子月缺，坐着梅才草一时，路人寂寂遥遥数，怕雨季不易不易凉。好棒！第十五首草离离。在夏草，离水一枯荣。耶。我杀不尽，春风吹又生。好三，好三行远上。寒家寄山，白羽仙树有人家。骑车坐爱枫林晚，霜叶红于二月花。OK， 第十七首《山居夏日》。一路茶，绿树阴浓，散一场。罗台道雨住石堂，水尽年冬，微风马上蔷薇。一月下，好棒！十八，月下独酌花间。准备要你对影成三人。好棒！
十九，月夜更深。月色伴你脚，北斗哪该拿斗伞？西吹气碗，左西西头绿扎伞。古朗月行，小时。我四月，豆袋。孤坐。孤坐白鹭，又一白鹭飞开。好，白石滩清浅。这个八级的，你看，这个看吧，这个有些少，也少。好棒！二十二首回乡偶书，少小。你家老大回，穿衣服一毛钱，我头上也不少，稍微扣着睡来。好，找梅一树。还没来呢，就一分钟半一首二十二仪式，基督是我也是。好，二十四首江南逢李龟年，齐王。当你是大姐，这就叫素味，这江大佛子，若花心，要不去。放心了。好吧，那我们先喝一个果汁。大家一起喝果汁吧。来，你看这里，为什么你可以喝果汁？我乖呀。你怎么样乖？读好多诗，对不对？为什么？那你为什么背得起来？因为我有练习。有练习，还有什么？还有什么？用诗。还有用哪里？要用头脑。那为什么可以？那喝果汁要跟妈妈说什么？跟谢谢妈妈。亲个。然后再一个，申请好好大力的，嗯，好，那你拿好哦，不能倒出来哦。好 ，OK， 好，好，你喝，喝完之后继续背下面的好不好？好，你慢慢喝，妈妈等你。享受吧。要给我喝一口吗？你也会享受。OK。来，我们现在第几首？二十五首，好不好？好，开始。二十五，千山鸟飞间，万径千山孤舟白。孤舟说：“离鸥不见寒江水。”好，开始。江楼独酌孤舟风月图，温柔几分情。谢君一席，初断故人语。好棒！好，江楼闻鸩江人。春好棒！池上小蛙，池小姐，多采百年回，偷草百年回。再来，不解，不解才都是无非一道坑。好，柳絮无风，才料理有风返马空，原形便是水。墨迹碧茅山，棒！竹里馆独坐，落花里桃石复茶香。深一帘不知，一月来沙帐。三十，竹枝是杨柳，区区沾水皮，回老招山唱歌声。东边日出西边雨，又去无期还有期。好棒，夜宿夜宿山寺，危楼高百尺，然后嘞，不可再息，不敢高声语，恐惧天下人。好棒，恐惧天下人是什么意思？会吓到天那个老天爷。金缕衣，劝君一曲莫惜。金缕衣，劝君一曲少年惜。花开开，折菊丝者，牡丹无花空折枝。好棒！走长干行，君家。呕吐吐，借住在荷塘。停。床前借问，卧虎似头伤。OK， 好棒哦。为什么呢？好了，好，三十五首洛阳。花开，家住楼
的文化上几吹何如何如几吹。好，三十六首秋夕吟说秋光凉话西罗扫洒扑流天天夜色难如水坐若干牵牛金女婿好棒。秋夜寄秋园外怀君数秋夜散步如蓝天梳开梳子我又雷意未眠好棒。三十八首秋风影何处秋风自萧萧树叶吹朝来露啼树孤客对仙花好。三十九首桃花溪隐隐边桥歌人间十七十八位渔船桃花自立水流水动但七夕何处别好棒哦。好，第四十首送别山中少树把柳木芽裁飞收开树春草春草一面日华虽归不归好棒。第四十一首送孟浩然之管宁黄鹤楼烟花三月散凉中孤筏远碧纱巨回枝茶上天地流四十二首送林澈苍苍竹林寺遥遥独身何力何力在咸阳天上不归四十三首问刘十九绿蚁第四十三首问刘十九开始绿蚁十八九红泥扫火炉往来这一生能饮一杯无 OK 四十四首采莲曲荷叶罗池一色茶芙蓉上两边看万树其中看不见唯歌唯有人来好棒凉州池葡萄梅酒燕花杯玉影琵琶马上吹醉卧山茶君莫笑古来再见几人回看你想猜一首耶、你背了几首四十五首你今年几岁三岁三岁你有没有背好多诗你看我背诗不是这里从这里开始你看我背我背一二三还有继续四五这里不是这里六好这里是多少你背的几首这里是这个是多少是几四十五